香茅，啊，这是迄、那个樟树，对，樟树，啊，这是黄草，一行拢每一辈起来。把各式的草药集合在一起，再利用废布料和回收竹子制作成的健康按摩锤，志工用心做，让人开心试用。三个你看安尼用的，会通过无？会通过无？不通过无？这个可以，这个够。现在拍起来差不多了。哎，赶快上！金色的人文走廊上，处处看见志工的巧思，还有智慧闯关活动，在游戏中说法，有趣又长智慧。第一个动作向下转，第二个呢，右手在内侧交叉换手，这是有看到什么？心对不对？把心找到的那个问题就解决了，心平气和比较容易解决问题。绕着金色走一圈，人人互相祝福，年味十足。新年好，上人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哈！莫忘记呀，当初的小不满。从桃园中立而来的大竹筒，造型可爱，深受大家喜欢。小朋友慕心慕爱，过年不忘助人。就是大家看到竹筒宝宝，可以让大家投钱来救别人。大年初二，金色走春，爱的大家庭温馨有福，欢喜和乐。大爱新闻黄琦、邓明仪花莲报道。